大家好，这里是菜叶子。那么本期给你们带来的这款产品就是由海盗船在今年年初发布的这款海盗船精致的螺丝刀。那么发布的售价高达100美刀，但是一经发出就有非常多的评测者购买了这款螺丝刀。因为说实话，这款螺丝刀我觉得我买赚了不管是从它精致的这个半透明的塑料手柄来看，还是说从它的不锈钢的主体来看，哇，都是真的非常高的质量，是非常值得收藏的一款海盗船的产品。然后我当时它第一次降价的时候，我就立刻就买了这个螺丝刀。没想到买一个螺丝刀竟然还送一个散热器，所以我当时就想我是血赚呀。不过可惜呢，这一次视频由于这个螺丝刀本身，你从画面就能看出来它的质量有多高，所以测评的点很少。所以我们这次主要是着重来看一下它的赠品，也就是这款海盗船同样发售的这个 A500 散热器。那么 A500 散热器实际上是海盗船在分冷市场的一次回归的尝试吧。但这款散热器今年年初发布，刚才说了100美刀的售价，在加拿大大概是折合过去130加币，然后非常魔幻的，这半年过去之后，这款散热器现在的售价是70刀，就是相当于腰斩的价格，70加币的价格。而且我买的时候还实际上是它第一次降价，那个时候我记得好像还要100多，109吧，109加币，也就是相当的亏。现在我们就带大家看一下这款坑了我钱的非常值的这个A500 散热器了。首先还是说一下这款散热器的外观和它的做工方面。那么外观的话，你可以看到这款散热器是一个超宽超大的散热器。给你一个对比的概念的话，你和这个玄冥400对比的话，你就可以看出它的大小非常的大。光散热器的主体就是非常大了。然后呢，是一款没有 RGB 的这个散热器。它两个配扇都是这个 ML 系列的，所以没有 RGB。然后是一个可拆卸的顶盖。它这个可拆卸的顶盖是因为这个磁吸顶盖下面呢是有2个螺丝孔，那螺丝孔是实际上固定这个散热器的2个螺丝孔，然后你要用它配的那个螺丝刀来进行安装，所以这个顶盖是可以可拆下来的。然后呢，说一下它的做工，它的做工是采用了这个4铜管的散热，然后中间的2个铜管是略粗一点，全部的面都是裹镍了的。它的覆盖面略粗，就是略宽一点，比正常的散热器，比正常的4热管的散热器略宽一点，但是对比很多5热管的或者是6热管的散热器还是要略小一点的，等一下会给大家讲。然后采用的是直出热管的技术，并没有使用这个焊接铜底。然后直出热管焊接铜底这个东西怎么说呢？就是具体要看还是看每一家的具体技术，因为可能每一家的这个热管本身里面也不太完全一样，所以性能很难直接用这种做工来描述出来。包括它是非常肉眼可见的这种非常好的镜面抛光，然后采用的是一个穿 fin 工艺的这样一个冷塔。穿 fin 和这个回流焊，我这里也要说一下，就是说很难直接说清楚哪一家更好，具体还要看每一家的做工和实际上的工艺。总的来讲，这款散热器的做工是真的没得说，非常高质量的一个做工的散热器，非常的细节。然后说一下它的配扇是 ML 系列的，刚才说了，是ML120，然后它的特点是，就是 ML 其实意思就是 magnetic levitation， 就是磁悬浮的轴承。磁悬浮轴承的特点就是它低转速够安静，高转速也可以非常高，寿命非常的久。但是价格非常的高，这样一个单独的风扇在海盗船自己卖的价格，我记得好像是30加币吧，可能20多美刀的样子。然后特点是它的转速可以非常的高，这款配扇的话，它的转速最高可以达到2400转每分钟，所以这个散热器完全转起来是声音挺大的。风扇的安装方式呢是他们独家设计的，我第一次见这种设计方式，非常的漂亮，非常的实用。但唯一可惜的就是它不兼容他们自己家内存，因为他们自己家内存那个 RGB 不是要凸起来一点嘛，所以它那个不能完美兼容。因为它在官网的时候说的是可以兼容，但是那个兼容代价就是那个风扇往上，就是比那个散热器本身要高出来一点，因为他认为这个是它的特点 feature， 是它的这样一个优势，但实际上那根本就是没有兼容，因为那样太丑了，你知道吧？这个我就不多于解释了，反正我不知道海盗船的脑洞是怎么想的。
其次就是说一下，虽然他们很久没做分冷了，他们的扣具做的还是非常成熟的，和很多成熟的这样分冷的设计以及有些水冷的设计都是非常类似的，是标准的双层结构，很可靠，很简单，也非常的好用。这一点我就不过多解释了，因为它的扣具就是那样，非常的标准。然后就是说一下大家最关心的性能方面了。性能方面的话，这款散热器和我原本用的这个玄彬400散热器，在我自己用的这个平台，也就是 X99，然后上面 CPU 是 520K 的情况下，带来的提升就是能够下降约5度的这样一个水平。5度是一个非常不小的数字。那么最主要的原因，好吧，我觉得就是价位的原因，这实在价位差别太大了。这款散热器在国内应该是卖800块还是700多块，反正非常的贵。然后在加拿大也是非常的贵，而玄彬400在国内只卖可能200块最多了吧，最贵那款应该也就200、300块了吧，最多了吧。那么最主要的原因，实际上最主要的原因可能就是因为它的硅脂，首先它非常大方的给了2套硅脂，它的硅脂本身是玉图的，然后又给了1管硅脂，然后它的抛光也很明显比九州风神的好太多了，毕竟价位不一样嘛，这无话可说。九州风神的高端的分冷肯定也会有一样这么高级的抛光。其次就是它的这个体积，也就是它的这个散热的面积，我并没有实际上去测量它的 size， 然后并没有测量它的那个鳍片的厚度和鳍片的这样一个面积，但是很明显它比玄彬400大太多了。其次呢，就是它的这个风扇，它的风扇也比玄彬400的好很多，所以带来这5度的提升，我可以说完全不意外。但是问题就在于，可惜4筒管还是4筒管的散热器，即使它前就是中间的2个热管是加粗了。但实际上它的热管覆盖还是要比第15，也就是猫头鹰最顶级的这个分冷，以及九州风神的阿萨辛3最牛逼的国产分冷，还是要略差一点的。一方面是覆盖面积，另一方面是那些双塔的那个 fin 的密度可能要比这个略高一些，这是最大的特点。而且那些的铜管数量也很明显比这个多。同样还有6热管的比它更好的选择，比如说 Phryson 也是九州风神生产的，还有酷妈的最近刚出的 MA620M 也是一个非常牛逼的6热管的散热器，也是非常大，价格有好几个都还比它低呢，所以大概知道就行。配件方面的话，我刚才已经说了，他们配件真的给的非常的大方，那个扣具的话是肯定给齐了的，所有平台都支持。然后硅脂的话，刚才我也说了，是有一个额外的1管硅脂，那1管应该可以用2到3次吧。然后再加上本身又有玉图的，而且是就是有空隙的玉图，你可以看到非常的精致，要比其他家那种直接一个面的要更细节一点。然后就是他给的高质量的螺丝刀，我真的觉得我赚了，因为这个螺丝刀还挺不好买到的，这种长的螺丝刀。然后总结呢，这款散热器是一个非常大，没有 RGB。而且又挡很多内存的，在我们用到这个 X99的平台上的话，它也是能够挡掉所有的内存，所以它的性能不是不好吧？怎么说呢？但是它的性价比真的非常低。如果按照原价来讲的话，现在这个价格也不能算特别的便宜，但对于这个做工至少算是一个合理的价格了。在国内我不知道降价了没有，但是在加拿大这边已经变成了70刀这个散热器了，就腰斩的价格嘛。然后所以这款散热器怎么说呢？你要说让我说适合什么样的人，真的很难说清楚。要么是像我这种Corsair 的脑残粉，会直接 Corsair 出什么我就买什么，反正不差钱，对吧？买 Corsair 的人从来都不差钱 ，Corsair 的东西一点都不便宜。要么就是或者我还有另一种考虑，就是像我这个实际上这个 X99这个平台，我本来是家用的 NAS，家用的 NAS 它有一个什么样的好处呢？就是我希望它能够更安静一点，然后用这种较大的散热器来换像类似怎么说呢，就是半被动散热这么一个效果，就是既能够高性能的运转，然后有风扇，但有些时候风扇也能够停转，因为它的棱塔本身特别大的情况下，而且还有就是你可能会需要它这种超低转速的静音风扇，也是非常值得选择的一个点。而且同时的话，你最重要的就是你追求的2点，第一点是你要求质量和非常可靠的这个设计和做工，要么就是你不差钱。那么基本上这款散热器最适合我说的以上这些用户。这期就是关于这款海盗船的 A500 散热器，海盗船在分冷领域尝试的第一次滑铁卢。
那么基本上本期就是这些。那么下一期的话，我们会介绍更多的散热器。如果你想知道更多的这个电子资讯，记得关注我的频道。我是菜叶子。那么你有任何的问题，或者是你拥有这款散热器，你都可以告诉我你的想法，在评论区留言或者私信我。一定要记得关注我。那么我是菜叶子，我们下期再见。